怎么样来找这个翘嘴所在的层次。我们一般的去钓这个水库的时候，都会找那个水库里面最深的位置，因为最深的位置那个翘嘴最多。这是为什么很多人在钓翘嘴在水库的时候都会去选择这个大坝的这个位置，因为大坝的地方的鱼多一些，而且翘嘴也大一些。但是如果说这个水库里面最深的就只有2米，或者是2米多一点，或者不到2米，那怎么办呢？这种情况下我们一般就是采用方式就是全飞尖钓鲤鱼，意思就是我们先会在上面一个钩上面加一个铅皮，然后找到底，找到底以后我们再把浮漂往下拉10公分左右，这样来钓钓这个鲤底。所以全飞尖钓鲤底就只有这一个办法，钓水浅的地方。如果水深的地方那怎么办呢？我们会比如说这个地方有3米深、4米深、5米深、6米深等等，我们一般的都会选择从2米开始钓起，从钓的过程中再来判断这个鱼的层次。怎么判断呢？就是我们一边钓一边打窝，一边钓一边打窝。当你中鱼了以后，你会发现如果这个鱼总是在这里接着的，那我们还是用2米就可以了。这个时候我们采用前飞尖，让它在水面接，就一直这样钓下去就可以了。但是你会发现每一次上面都没有鱼，都是下面浮漂到了位置以后，等于是这个已经到了那个2米的位置它才吃，这就证明这个鱼可能在下面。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考虑再钓深一点，把浮漂往上拉一点，钓到2米5，或者更多的钓到3米等等，通过这种方式来找。如果说鱼一直在下面，这个时候我们就用半飞尖的方式，然后就一直钓下面，这样就可以了。